买告白收官礼，19日19点可看收官直播，20点直通大结局。SVIP 用户26日可看大结局，并有良心超长番外篇份上。植物属性柠檬。好期待啊！我没玩过。谁要提问吗？谁有想好的问题？哎，咱那个卡片上的问题很值得问问大家。哦，对，我想好了，来吧。我啊，哎，我知道你要问什么，你问吧。颈部的问题。我等他。哦，最性感的性感吧？来吧，来一下。不是这真要过分了。回答。对呀，他们是知道这问题了。哦，说，就我感觉都挺那什么的。那什么？哇哦，都挺那什么？会。夏日真的是。哎呀，好难选。最哎，你挑一个。快回答吧，狗哥。那嘴唇吧，嘴唇吧。哦，知道了吧？知道了。嗯，真的是。他说的好难选，这句话就对啊，是很难选啊。哇哦，碰到哪儿了？我手破了，碰到柠檬汁了。哦，消毒。Tim 真是从来不让人失望啊！他就不能帮他拿个冰水或是？这样的消毒，还夹了坨肉吃。他有点太迟钝了。我跟杨迪不是那种关，他如果说烫到，我也会说我看一下。哦，还好，然后就给你拿点冰。烂了。就是非常钢铁直男啊！要。你有听到过这种很夸张的话吗？类似，所以我很激动。我觉得这个也还好吧，就低都低了。应该是最能懂 Tim 的人。你适合跟 Tim 在一起。这杯给我喝下去，杀菌。这件事我真的很有经验，我那时候眼睛很肿。我说老公，我眼睛好肿，你看。陈老师说，他还跟我说，我们家没有人因为眼睛肿而死掉的。早上起来就肿，还痛。我的家庭里面没有出现过说因为被蚊子咬了出现过生命问题，有什么大问题。好大一句大实话。难怪你刚刚这么大反应。感觉他专门来治你的。现在治的有点太好了。治愈了。好直男。常常都看出来。很直男吗？脑回路很清奇的男人。那我来问一个。我问小小。我开始害怕了。小戴是我感觉蛮危险的。我危险什么？你觉得 Tim 直男吗？哇，这么好笑吗？这个问题？我们都不知道是什么问题。没有，我觉得没啥问题。 OK。没啥。没啥问题。你觉得刚刚 Tim 说话方式有没有问题？来吧，有没有干柠檬的？来个小的。我也整一个。我来一片，我也想知道。我说硬拼还是？这边传吧。然后他说没事，消毒。我对他这个回答有没有下毒？还真是。这个。他白痴了，我感觉。Tell me， 还要跟谁说？我。我不想跟他说。救主，这个。你跟他说。哦。 Tim 想搞事儿。推姐要问我。
不好回答。啊？哇哦，哇哦，问了啥？你表情控制一下行吗，哥？压一下，压一下。不是这个巨难回答。巨难回答。他俩一屋，K 姐和 Sherry 一屋。有没有想要亲他的时候？作为好兄弟，我先吃。哇天哪！这是做戏吗？是在骗大家吃柠檬吗？我觉得 K 姐应该问出来蛮凶的。有可能。我是值得吗？是的。我觉得 KK 问的肯定值得。我也觉得。如果，哇哦，你也太捧场了吧！是。如果足够了解的话会，如果足够了解的话会。你会愿意跟他结婚吗？没到结婚，没到这个问题的时候吧。结婚？到这么快就结婚？告白？下了节目以后要考虑跟他交往吗？会不会这个？那肯定会说会吧。但我觉得他俩现在已经感觉就跟在一起似的呀。应该是比这要更深入的问题。他觉得很难回答，肯定要深思熟虑的啊。太快了吧？我觉得 K 姐会问到结婚吧，因为 K 姐动不动就结婚生孩子。你想要跟他生孩子吗？我们快点看吧。那有点太夸张，问太重了吧？我们快点看吧。给大为急的看看。这问题太劲爆了。生孩子吧？感觉周周很认真的在想这个问题。天哪，都吃啊！都吃。那我耳朵小小，不想知道。就是迄今为止有没有过哪怕1秒有想过和 Sherry 结婚，有以后结婚的念头？你看啊，是结婚。不愧是我 K 姐。天哪，好 heavy， 好大。妈呀！有点猛啊！这反应我想吃了。现在还能吃吗？超级 heavy，you know。哇哦！我的天！我的天哪！你也真敢说。感觉周周是真的很认真的想了这个问题，真心的。这个是要思考的，给了一个慎重的回答。意思就是说，牵了手谈了恋爱，再多了解一点。就是往这个方向去的，对待这段感情啊。那周周呢？你听到这个答案，应该可以吧？但我会觉得有点太重了，问题有点重。说实话会，因为这个还没有正式在一起，都还没到呢，然后就直接谈婚论嫁，说想过结婚，我觉得其实 K 姐是想助攻一下，对她可能是想助攻，但是人跟人不一样嘛。可能以 K 姐的角度觉得可以问到这个问题了，对吧？来试探一下。Sherry 给他传过信号，我觉得。人间美好的相遇，总让人觉得时间短暂，也许要经历一次小小的暂别了。如果你还有遗憾，请不要把它带走。OK，要告别了。今晚上 K 姐有点心事重重的样子。来吧。喂，其实我为什么第一个想要说，是因为我感觉我们大概会说一样的东西，在这个 part， 然后我先说的就，比较有创意一点。首先我觉得我们9个人聚在一起，还能成为很好的朋友，我觉得是非常非常难得的。在这段旅途经历了我这一辈子不会经历的事情，我也非常庆幸我决定来录制这个节目。我不后悔这个决定。然后是遗憾，就是当天小戴第一天来的时候，我在当众爆了奶绿。比较遗憾的是，这个行为是因为一个大冒险而促进的，而不是我们到这个点然后自然的发生的，所以我想弥补这个遗憾。我起鸡皮疙瘩了，好感动哦！
真好，真好，真好！哇！我要是奶绿，我哭死了。啊，奶绿很幸福啊。他应得的。没有遗憾了，没有遗憾了。我吗？我要用一个词形容这段旅程的话，我觉得是不正常。就是我跟康康也讲，就是这15天以来是人生中最不正常的15天，不是一个不好的不正常，是它美好的太不正常。我很庆幸我有机会体验这样的不正常。我说实话，我非常珍惜在这里的每一天。甚至我在崩溃的瞬间，我都觉得这个很崩溃的瞬间是很难得的，因为我非常真情实感地投入在这段旅途里面。我第一天恋爱说明书里面说我好像是个纯爱战士，但是是个战损版。我是一名纯爱战士，虽然是战损版，但我感觉我今天应该升级版2.0了吧？就是我还是个纯爱战士，就是我依然非常的真诚在。对人上面，我觉得我很勇，该冲就是要冲，然后我觉得这是我以前的我做不到的。我之前一直觉得我不会谈恋爱，因为我好像做了很多事情都没有用，但我感觉对自己有新的看法。我觉得遇到了那个人，他能够 get 到我的点的话，我并不觉得我不会谈恋爱。就是我们对那天第2天的时候就跟我讲的那个话，我觉得到今天依然受用。不会谈恋爱和没有遇到对的人是2码事，然后我就觉得，很感谢他当时这样讲。然后还有一个遗憾是，好像最后一支舞没有跟你跳出我的遗憾。那我们3个一起跳啊，没事的。但是我们偷偷排了一个舞。我希望康康可以跟我完成这最后一个心愿。我考虑一下吧。对啊，你跟他换一下位。我看到你，我有安全感。但是小呆也好好哦，他教我。因为最后一支舞他们3个一起跳，然后这一次小呆帮他们一起排。好期待呀！Troublemaker。啊，康康 ，Troublemaker 都能搞笑。1, 2, 3。那么浪漫是吗？搞笑版 Troublemaker。齁甜，热恋的滋味。好拳，好拳。奶绿她第一期来的时候，不是自我介绍就一顿爆哭吗？等一下，当时弹幕就说哇，这样子，这个女孩是不是还没走出来？或者会给下面的那个要接触她的朋友压力会特别大，或者就是她在表演，很多弹幕还觉得她是不是有点太过了？但是我发现她太真诚了，她真的最后收获到这么好的一个爱情，我真的是她应得的，是她应得的，我特别替她感到高兴。就她从头到尾都用自己最真诚的方式来面对这段感情。我也是纯爱战神，曾经想过，如果要是一厢情愿的付出，然后特别热烈真诚的爱一个人，会不会就是遍体鳞伤？但是奶绿让我知道了，其实曾经伤害过你的，那就是那个人不对。但只要你依然保持你的这颗心，去好好爱一个人，如果爱对了人，就能收获幸福。
所以就是迪说的，他最后收获到这么好的感情是他应得的。守得云开见月。胃痛不舒服就喝养胃舒。本节目由39胃泰牌养胃舒独家冠名播出。不错吧？来一尝这个，再来尝这个。再来一口海南椰子冰吧。好冰，再吃就受不了了。嘿嘿，还没完。再来一口大盘鸡。重油重辣，冷热交替，吃这自己谁受得了？吃这么多冷饮油腻的，小心胃不舒服。喝点39胃泰牌养胃舒吧。他好贴心啊。39胃泰牌养胃舒，治胃痛还养胃。治胃痛还养胃，本节目由39胃泰牌养胃舒独家冠名播出。大家好，我是那个憨憨的，说话从不打草稿的大男孩 Tim。对于爱情，我让人觉得疑惑。我觉得爱情是什么？它的定义是什么？想不明白。但是我不会，放弃寻找答案。天哪，好矫情！怎么是个疑问句？遗憾还蛮多的。我觉得烤串没吃够，觉没睡够。不都是开玩笑的。我想说的遗憾就是旅程中有一些节点，感觉虽然我一直说把恋爱谈好的关键是双方有一个良好的沟通，把话讲清楚讲明白，但是发现经常挂在嘴边的这个话自己没有做到。如果做到的话，感觉能更好一点。大家可能压力也会更小一点，相处起来更轻松一点。所以希望以后我能讲话更直白一点，更勇敢一点。谢谢大家。很可以。我来。如果时光倒流，我就想回到第一天见到大家吧。第一天见到大家的时候，我会在我心里给大家有一个预设，会把大家和我以前所接触到的人做一个对应，然后就给大家框定了一个在我心中的形象。然后其实我真的特别抱歉，因为以前面对人际关系，我第一直觉都是分析自己，分析对方。但是这几天我才慢慢意识到，我不应该去预设问题和答案，而是应该自己切身去感受，要允许一切可能性的存在。所以我很想回到第一天，我希望可以不会那么复杂的去看大家，可以从零开始重新认识大家。但是在这趟旅行里，和大家日夜相处的时光，让我的世界不断的被打开，所以真的还是很幸运认识大家。很想分享一句歌词：相遇本身就是一件神奇，被爱与否其实是最小的问题。这段旅程最主要的改变是，可能我以前是一个有些过分沉溺于精神世界的人，所以我会有时候会说一些比较深沉的话。哎，他知道哎。因为在我这里，其实我也有心理防线，我不想让别人直截了当的就是清楚我的意思，我不想让别人直接的去看懂我想什么。全是加密的发言。但是经过了这么多天相处之后，我觉得我越来越自然。你们真的改变了我很多，包括从恋爱方面上来讲，我也更敢于去表达内心自己的想法。我们在帕拉郡那个草原的房车上，然后我当时喊了一句话，就是我真的好爱你们。我真的好喜欢你们，尤其是 Alpha Beta 11。然后第二句话是一个谜底，especially Alpha Beta 11，这也是我内心底的话。所以我觉得能让我发生改变的原因，就是接触到了这么优秀的你们，都有收获，我觉得都有收获。还有一些遗憾，我们好像9个人在一起的合照只有1张。再比如说
只有到今天差不多是倒数第2天的日子，才和 KK 有了第1次的双人约会。然后之前在写信中也是跟他说，想骑自行车，然后也没骑上。后面2个遗憾，我尽量在这有限的时间里让它不成为遗憾。哎呦，好，谢谢。好棒。Hello， 其实我以前也会接触过不同的人吧，但是就是经常会被拒绝这样子的，然后我会觉得是不是我自己不太好还是什么呢？我参加这段旅行之前，我会觉得我应该会比起以前会更加的勇敢、主动，还有坚强，但是我觉得我还是原地踏步的。我的遗憾就是，我附近的人都有一直希望我会一直往前冲去追求对方，但是我觉得我自己是冲了一半就停下来了，因为我觉得我没有其他人那么勇敢去，就是我不会讲那么多好听的话，我也嘴有点笨，但是我希望就是那个人知道就好了，然后我希望我下一次会再主动一点，如果有下次的话。谢谢。我来了。书中曾写到，决定我们自身的不是过去的经历，而是我们自己赋予经历的意义。今天我把它送给小呆。因为这次旅行，我其实跟他一起度过了2次单独约会，然后过程中他跟我分享很多他之前的事情。想送给他这本书的这句话：人生不是与他人比赛，而是不断前进即可。然后有点遗憾的是，这次旅行太短，我到的也比较晚，我又是一个特别慢热的人，但我感受到每一个人都是很真诚的人。然后小狗是个真诚可爱又有个有趣灵魂的男孩子，希望以后可以和大家都在世界各地再相聚。不错。我来。我在这趟旅行中收获了太多超出我预期的快乐还有感动，无论是第1天晚餐时的烟花，新年好，新年快乐，新年快乐，还是我们在泳池旁唱歌弹琴的夜晚，或是得知前往新疆的那一刻。其实我一直是很怕把人生活成一个闭环的，所以我很想了解一些和我背景和经历完全不同的人，然后每次在了解之后都会感叹，啊，原来人生还可以这样活。所以在这里与来自天南海北的大家相聚在一起，都让我一次次觉得来到这里是我做过最正确的决定之一。这1季9的人真的很好。然后我想跟周周说，我虽然设了很多看似的关卡，就是什么第1轮、第2轮，但是这个关卡其实只是设在我的心中，就是对吧？它只是我自己心里的一个想法。但是我觉得你对待这个事情非常认真，然后你甚至跟我说，就是你很开心进入下1轮。我觉得就是很神奇，然后我很开心你能这么想。哇，这个好甜哦。哎呦，又在笑呢，哥。没有，我真高兴，每天都高兴。剩周周了，对不对？周周，你得做个好的总结。Hello， 我觉得其实人生中6、7月份这个时间段是一个会发生很多难忘事情的一个时间段，因为无论说你的中高考，
毕业的校招，每一次人生的重大决定的时候，好像好多时刻都是从6、7月去发生的。但是我发现和大家相处了之后，我觉得咱们2024年这一段的6、7月真的是人生中目前阶段里最难忘、最神奇的一个6月到7月。你好，你好，你好，金贤，周轩宇，生日快乐！生日快乐！圣诞快乐！来4人击掌。好痛啊！好痛！你是在地图上，我很开心，有人陪我一起弹吉他唱歌。我发现跟大家相处之后，确实有点离不开大家。我觉得我现在也已经开始恐惧我们的分离了。我们这样相处20天，感觉会像认识一辈子一样。咱们就要整整齐齐的嘛。我那天咱们在一起看星星的时候，我记得看到流星。许愿！我当时许的愿望就是，我希望咱们的旅程可以延长一点，非常享受每一天跟大家的生活。我们是平静的疯子。跑啊！跑！小小跑！即使是平行时空，也希望我们能有1万次不见不散。其实我的遗憾也是这个心愿吧。如果这个时间，我们的工作什么的都能请下来假，大家也没有更多重要的事情要做的话，我真的希望大家可以聚在一起，再去玩几天，再去聊几天，再去唱几天。对，非常享受每一天跟大家的生活。OK。好。哦，合照了。这一季9个人是真的好 peace 啊哈！你之前参加的不是这样吗？怎么说呢？很激烈。这期就是没有人设，也没有想要讨好谁，对，做自己，对，也没有为了发糖而发糖，对，然后也没有太想要喜欢的那个人迅速的爱上自己，都是慢节奏。对，然后我们看着也会觉得特踏实，非常舒适。我们也跟我恋走了很多年，但我说真的，我觉得在现在这么烦躁的时代里面，然后越来越多人不相信爱情，因为如果真的是想要踏踏实实来寻找一个有结果的对象，他就应该是这样的开始。这其实是一个很健康的，然后正确的，不去思考尽头的一个恋爱的进程。对，反而就找着了。但如果我自己的人生的话，我更想要选择这一季的我们恋爱吧，这一季的感情。没错。我们这一期一整个看下来，我觉得特别的舒畅，因为我也看过很多恋综。如果是我的话，我会选择看这样子的，因为我觉得更难能可贵、更珍贵的是这种真实，然后又比较成熟的爱情。真的是这样，被尊重的爱。我会希望我的女儿是这样恋爱的，也被这样对待。对，我刚才坐在这儿看的时候，整个人看进去了。刨去恋爱这件事情，他们每个人都是非常有思考的，在享受这段旅程，而且很难得有那种就是完全不留遗憾的这种旅程。我虽然是后半节再加入，但是我刚才听完以后，我觉得我也应该再干点什么，那种感觉，总觉得人生有很多种活法嘛，就是在他们身上也学到东西了。对，我们一整季都是这样子哎，但是就是循序渐进。上一季气到是周周要摇人了，已经上一季。哪种要找人揍他是吧？你等一会儿啊，这一季也要把中央青一开始你说4个男嘉宾都像杀猪盘这个事儿再给你不是，我要再说一遍。而且播的时候，当时我记得你好像说了一句：“这段别播啊，播的可透了。”快给我播！我说个话，咱可千万别剪掉。这集男生都有点像杀猪盘，变成一个大梗，而且疯狂 call back。他们这次面基不会群殴我吧？这个肯定是首要要素，直冲着你来的。对不起，没有关系，牺牲你一个，幸福整季。其实我觉得我从每一个人身上都有学到，就是点点滴滴的东西。就像你们刚刚说的，就真的坦率。因为我发现我自己真的，不管是在对伴侣，或者是身边的朋友也好，我自己是比较
担心多、想得多，然后也不敢真的很坦率、很直接的，就是沟通会比较费劲。我觉得他们真的给我影响很大。我觉得这一季很多观众可能跟我们感受一样，是被治愈了。对。走吧。寫信 ，OK。你諗好啦？嚇？你諗好啦？这是最后一封信了。对，真的是。哎呦喂，这边写边乐呢，甜度超标了啊，姐。我写的《女王小狗历险记》。哇，什么东西？写完了。谁又看你呀？搞得好像你文笔多好一样。就这么快？给我什么文笔？现在立刻去挂。我发现这 K 姐在外面的时候情绪不会再回来以后这么大哈，而且她很可爱，她内心是小女生，内心是小女孩，对。明天是表白日，好可怕，戒断反应。我还都没拍够，你知道吗？没拍够照片呢。哦，我今天拍了一堆，就我有时候其实我已经懒得拍了，但是他都。周周也是，但拍照技术一般，就挺爱干这活儿。以量取胜，还有情绪价值，太美了。继续走，对，这个剧也不知道能持续多久，反正。周周终于敢在众人面前说一些关于我的事情了。小狗也是，就是感觉是很羞于说出一些特地给某个人的话。今天终于敢说了，是一大进步。爱是真诚守护，胃要用心呵护。下面进入39味太牌养胃蔬竞猜环节，拿出我们的护胃百宝箱。每期呢，我们会邀请一位艺人从中为我们抽取一个护胃小锦囊，由他打开锦囊为我们揭晓本期的竞猜题目。安娜，你来开，也意味着最后一次大家要接受惩罚了。哎，我也依依不舍了。今天是最后一次猜信，请大家随机抽选嘉宾，将他本季一共收到多少封信的答案写在黑板上，答错的接受惩罚。温馨提示：第5期公开情书不算在内。哇，真记不住了，好难啊！妈呀，这不是在整我吗？我来录的时候第5期还没上线呢。谁是抽2封的？应该是安娜吧？新生嘛，毕竟是这一集的新生。迪哥也是新生。不，我老恋综了，就他了。哎，康康拿了夏瑞1次还2次，你记得吗？康康拿了夏瑞1次，之后就全部拿满绿的信啦，所以他一定有10封，然后他多收了1次夏瑞的，真的没印象了。我好了2。对你这个好算。哎，那刚好迪哥，你看到第4期，你还记得 K 姐收几封信吗？你们还问我？第4期狗哥写给了小小。妈呀，真假的？真的。那他应该 Kelsey 是不是没收到啊？有可能没收到啊。但是第3期狗哥是写给了 Kelsey， 想想写给周周了吗？我来看一下，我的不可靠啊！哇，你还记录，你真的好严谨哦。他老记笔记，好认真啊！天哪，你就知道有这个题是不是？但我觉得狗哥跟 Tim， 我就猜了7跟8。我们要不就全员跳吧，我感觉没人能猜对。来吧，我们亮最终的答案吧。你这个卷面不结都要扣分。走。快取信，你先去啊。猜猜我有没有？这样子。哎呀，我还是。哎，对啊，今天如果他有，你就错了。但是我不能因为他没有，我就是耶，不能这样哈。好的。善良的迪哥。
噎吧。不能，他来了我给他写。珊珊，快去哪啊 ？OK。哎呀妈，好多人啊！集体取信了。这个环节这么明目张胆的吗 Hello， 大家都这样了，也是壮观。反正也没有什么悬念，没悬念。有挂的必要吗？直接送算了。请003号顾客到柜台取信，请004号顾客到柜台取信，请005号顾客到柜台取信，请006号顾客到柜台取信。哪儿呢？请005号顾客尽快取信。你怎么挂这么高？请007号顾客到柜台取信，请008号顾客到柜台取信。为啥你最后一个去？压轴。请最后一位顾客到柜台取信。最后一封，最后一封。What the hell？ 什么意思啊？有2个。啊！我猜一个是小小给我的。小小没有，我看到 Tim 有拿到啊。小呆写给他了。没有啊。K 姐也是2个呀。哦，2个都是他的。哎，没有，我弄不见的那封信。奶绿给他补的那封信。对。你前几天给我写的信我弄丢了。什么信啊？一个彩虹的那个。没有，还好。哇，好厉害！你看，基本完全复刻。太甜了吧也！哎呀，真的是原版哇！好，2个都是他吗？哦。谢谢你陪我跳最后一支舞。倒数第2天很圆满。对，期待明天表白。现在我们都能不留遗憾完成这不正常的旅程，期待着周末的到来。对。辣椒是啥？是不是他们俩自己的梗？他们的梗吗？你牙上有辣椒。火辣的。我跟康康也讲，就是这10几天、15天以来是人生中最不正常的15天，不是一个不好的不正常，是它美好的太不正常。哇！哎呀，你好，可以叫我康康。可以叫我奶绿。奶玉。哇，奶绿真的每天都写给了，每一封都是康康。11封。姐，我先帮你判卷吧，你错了。12对不对？是不是12？我看一下啊。 13呢？差一点。到底哪漏了一封？刚写给他写过一封。哦，对，哦，那是我错了。天哪，他这戏也太简单。明天见。他怎么不写下周见呢？但我觉得很牛啊！但是其实我也说这话了。 今晚的回答本意不想给彼此压力，希望我们2个都可以放轻松，感受当下，感受过程。明天见哦！哇，他们都是明天见，因为明天是告白日。对，如果足够了解的话会，足够了解的话会。他最后一句话跟我写的一样。 Oh my god！ 我笑死了，他看到应该也会觉得很好笑吧？嗯，这好像是他第一次写的比较不像小学生的，而且他对于他那个问题的回答，他还是很对哦，很怕给对方添堵。今天看到了人生第一次的最美景色，很幸运的碰上了双彩虹，以后也是惊奇的奇遇。 女王小狗历险记，指了以后，狗哥国王的人设根本立不住。狗哥这字写的不错。今天是我们真正意义上的第一次双人约会，希望身边依然是你，一直是你。哇，可以啊，2个人。我觉得好幸运。
之前你知道有神话说彩虹的另一端是宝藏，然后其实彩虹的另一边是草原。可以往后挡挡风再。都差不多写的。哟，还在给你弄花儿。他上次还跟我说，他这个花儿是他只有给我的信有花儿，然后他说这个就是他给我用心准备的小细节。我说你不说我都不知道，我完全都不知道，我以为不小心粘的。我服了，浪漫过敏吗你？memo 是什么？就是约会的时候，我有一个自己的习惯，就是我会在那个记事本那边写下来。小心手就好了。你是反过来的啊？是。那我是老板，老板的物。那我练一下。你要给我不给我？给你，不给你，给你。可以啊。好香啊，薰衣草味道。K 姐那时候笑的挺多的呀，他们相处的很好。By Kelsey and Di。by13亿少男的梦 and 陈如意的1号粉丝。真的配合我。愿你第5个季节温暖幸福。什么是第5个季节？是什么？什么意思？在第5个季节，一个不存在的季节里，乌鸦会爱上天使。天哪！是第13月，是第61秒。可是飞鸟飞不到第13个月，第5个季节那里没有蝉鸣，也没有你。我村上龙的。什么感觉？开心吗？每天。幸福，包含了开心，就那种。Me too。小 K。对，我下线喽。在这个世界你没选他，在另一个世界可能跟你在一起了。太沉重了吧这个。不至于，感觉很深奥，也是加密那种。可以跟字母的异曲同工。这个比那还深奥，这个真的得。这很深奥，你 OK 吗 ？OK 啊，其实本来今天要跟他跳舞的，但我没说。为什么你选择不说？怕要被拒绝。他还没有放弃啊，呆。还是不勇敢吧。他都这样说，我感觉我一直找他，好像很死缠烂打的感觉，你知道吗？还蛮不好的。所有的相遇都有意义，有些时候结束也意味着一次崭新的开始。希望你在自己人生的路上勇往直前，因为你比你想象的优秀得多。我还是会忍不住想很坏的问题，但我努力不让他们影响对开心的感受。最后一封信想告诉你，贴纸对我来说代表这封信出于当下的好感，剩下的就交给时间吧。贴纸暂时不在。对我来说，你会对我更有异性吸引力，但是我们年龄差很大，而且你会一直在英国。我觉得这对我来说可能就是无法克服的困难。我没有谈过恋爱，我不希望，如果有可能的话，我第一次恋爱就会遇到很复杂需要我克服的问题。明白。就是我会感觉，可能是因为我的主动才让你注意到我，并不是因为我本身，有什么让你注意到？
贴纸暂时不在是小小写的哈。对，而且他说贴纸代表当下是有好感。他那时候不是贴了一个贴纸在他胸口吗？那今天这个是什么意思呢？就特意写了一个贴纸暂时不在，还专门着重说明，还有保留吗？我觉得他想表达的是不是暂时我对你没有好感，但是他留了一个开放式结局。对，就是可能明天或者可能未来的某一天，这个贴纸它又会出现，因为他用了“暂时”2个字，剩下的交给谁？是不是还在提示 Team？我觉得小小是想要在线下的接触他看看，应该是没有画句号，也没有完全否认。是的，下一次问他。那你们觉得小呆明天呢？告白日呢？他应该会好好的告别。我觉得他还是会把自己想说的一些话去说出来。他那个第5个季节是下辈子再见。我天，果然思路清奇。他那啥意思呢？今生无缘，就是在现实生活中咱俩可能没机会了，但我心里有你。他就是一个很文艺的，是很文艺的走向。所以我觉得明天小呆会告白的，他会勇敢的。会。我也觉得会。是的，我们来结算一下今天最后一次预测的答案吧。搞错了啊！我也错了。哎呀，怎么回事？哪来的3封？反正全军覆没呗，一个都别对，共荣辱吧。行，这都错了。那我们今天全员要接受的惩罚就是一块儿跳刚刚康康跟奶绿的那一版 Trouble Maker。那一版好难跳的，因为它不卡点儿。我只记住了那个。这个，咱们派代表吧，那就迪哥吧。得2个人，我是可以跳的。那你选一个搭档吧。我觉得迪哥跟安娜，你还挺会指，就你跳。你跟我这个当。不，迪哥跟安娜多有反差感。这话什么意思？梁迪，我们充分尊重你的意见。你从现场其他的怎么都有我哈？凭什么这算尊重我的意见吗？安娜吧，因为安娜之前跳过几次还不错。好，我和安娜跳是吗？你们俩来吧。合同里没这出啊！慌了我都。你要跳舞啦！跳得好，安娜。该你了，你要用绳子蹬他了。你们俩跳得好耶！好好啊！你俩比他俩跳还好。对。哦。喂！可以。Trouble maker。跳得非常好，一点都不拉胯啊！哇，特别棒！我站在安娜后面就是有点看不到我。100分百还原。谢谢迪哥跟安娜给我们这一期收了一个特别好的位，我相信大家一定很期待的就是下一期的告白日，我们就一起期待甜甜的告白吧，下期见喽！下期见。胃痛不舒服就喝养胃舒。本节目由39胃泰牌养胃舒独家冠名播出。恋爱观察员追踪不迷路，周一未播花絮随机掉落。SYP 每周2看正片上下集，专享衍生，连更4天。YP 周2更新上集，周3更新下集和课堂纯享版。每周4到周日 SYP 专享衍生看不停。周4心跳加载中，互动游戏让心跳达成同盟。周5是即刻出发的爱呀，让出发与爱相遇。周6加更版，探索男女暧昧日常。周日生活手账，定格与世界的真瞬间。登录独家社交媒体平台微博，搜索“我们恋爱吧”，参与话题互动 ，get 更多精彩内容。潮酷一代就用超酷的动态壁纸。买房卖房，直播看房就上房天下。学为贵，一站式留学，帮你上更好的学校。来咕咚 APP 体验全新运动数据分享状态。